话说，突发的那个巴西总统确诊了新冠肺炎，实在太逗了。那个巴西总统之前好几次都检测没有感染，然后但是他身边好多官员感染了，甚至因为这个特朗普，身边的官员也被确诊，然后当时大家特别担心特朗普会不会被感染，然后后来他还是这个巴西总统还是一直都说这是个大流感，不是很重视，然后包括据说他后来都咳嗽了，然后呢他身边还有5、6个官员，然后都没有戴口罩，估计那5、6个官员到时候也玄乎，然后这5、6个官员还有去跟其他的民众去接触，然后反正但是他们肯定也是平时接触民众，因为政客嘛，平时接触民众比较多，然后他们又觉得是个流感不重视，所以他们自己就感染了，然后就传来传去的。希望他这总统65岁了，还好吧，就是好像看能当总统的身体应该还算健康，但是那个不好说呀。英国那个首相更年轻，肯定没有65岁，不是也是都曾经搞得快要病危了一样，还要去吸氧。希望巴西总统能安康吧，要不然如果在任上因为他又不像英国有那么好的技术，万一搞在任上重病，那个他真的换了一个领导人，怪尴尬的。